空挂着明亮的星，你的话如何燃起江残的烛心，暖和了心中的雪花冰，好像点滴注入我的心。就不必吃受伤的脸，你的脸比胸 OK 绷贴紧，保护隐隐作痛的点。
在赞美耶和华。耶和华作王，耶和华作王。
孩子们平安，还记得上周我们讲到了以利亚的故事吗？在以色列这个地方，在当时遇到了干旱，没有食物可以吃，但是上帝透过先知，他告诉先知以利亚说，你可以到撒勒法的一个寡妇家里，这个寡妇会供应你一切的需要。当以利亚到了寡妇的家，对寡妇说，请你给我一点饼，让我可以吃。这个寡妇的回应是什么呢？寡妇对以利亚说，我家里只剩下一点点的面和油，我看我儿子做了一点饼，吃完这一餐就等着饿死吧。以利亚怎么回应他呢？以利亚说，不要怕，不要担心，因为上帝说，你可以先做一点饼给我，而且因为耶和华说，坛内的面必不减少，瓶里的油必不短缺，直到耶和华使雨降在地上的日子。想想看哦，如果今天有一个陌生人来到你的家，他跟你说，请你拿一点食物来给我吃，你可能听过这个人，他是个很特别的人，而且他是可以听见神说话的人，但是他说，你拿一点饼给我，你明明知道你自己的东西自己吃都不够了，但你却要分享给他，而且还要相信他说的，上帝会供应你的需要，你会怎么做呢？哇，寡妇的反应就是跟我们大家很不一样。寡妇带着信心，她就听了这个以利亚的话。但在这段时间 ，Kiki 老师在想啊，如果今天 Kiki 老师生病了，哦，不是，如果是真的，有一次 Kiki 老师真的生病了，我和我的好朋友都生病在家里面，但是我们不能出门呢，那怎么办？肚子饿了要怎么买食物呢？哦，有的人会说可以叫 Foodpanda 或 Uber Eats。没错，这真是个好方法。但是你知道吗？上帝没有透过 Uber Eats 和 Foodpanda 来帮助我们拿到食物，而是派好多好多的天使。在有一天，第一天的时候，天使送了有很有妈妈味道的爱心便当，还有点心。第二天又送来好多的蔬菜和点心，接着又送了好多温暖的肉燥面，还有好吃的汤面，还有豆花，还有地瓜，还有果汁。哇，每一天都有不同的人送不同的食物来给我们，你可以想象吗？在那段时间， Kiki 老师真实的经历到神供应不短缺，感谢神。当寡妇凭着信心顺服以利亚的要求之后，把家中最后的一点点面和油做成饼跟以利亚分享之后呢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。还记得上帝怎么说吗？坛内的面必不减少，瓶里的油必不短缺。当这个寡妇再一次回到厨房，打开她的坛一看，那个坛里面的面怎么是满满的，而且那个油竟然像倒不完一样，还是满满的。上帝的供应完全的帮助了他们度过了这段干旱的时间。而且呢，也感谢神，当他接待以利亚在他家居住的这段时间，他们可以养活自己，不会挨饿。那但是故事并没有停在这里哦。有一天，这个寡妇的儿子生病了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感冒过，应该大部分人都有感冒过的经验。有的人会先从打喷嚏开始，有的人可能会流鼻水，鼻涕从鼻水，透明的鼻水慢慢变成有点浓稠黄黄绿绿的鼻涕，有的人会开始喉咙痛，有的人会在咳嗽的时候还会有痰，哇，身体还会有点没有力气。但这段时间如果你好好的去看医生吃药，好好休息，多多喝水，你的身体大部分的人应该就会很快的恢复活力了，对吗？但是寡妇的儿子生了一个好重的病，从一点点的不舒服变成越来越严重，越来越严重，身体没有力气，他没有办法起来走动，只能躺在床上，甚至最后他也没有了呼吸。寡妇心爱的孩子，唯一的儿子
死掉了。寡妇好伤心，跑去找以利亚。当以利亚听到这个消息，马上跑也去接了这个孩子，带到自己的房间，抱到自己的床上。以利亚很难过的跟神说：“神啊，你让我寄居在这个家中，却降祸让这个孩子死了吗？”哎，还记得以利亚为什么会来到这个寡妇家里吗？对，因为以色列这个地方正在干旱，而上帝告诉以利亚说，撒勒法的寡妇会供应他食物，但是寡妇的儿子现在竟然死掉了。哦，上帝啊，那也安呢？有的时候我们也会跟神说，天父爸爸，我都有参加主日学哦，我也有祷告读圣经，我甚至也有照着圣经的教导分享我的玩具，或者是教功课需要被帮助的同学学习这些题目。但是为什么这一天我的朋友突然不理我了？为什么我去参加比赛却没有得名啊？为什么我的爷爷会生病呢？为什么我的爸爸妈妈还在吵架？为什么？上帝呀，你该不会没有听到我的祷告吧？孩子们，天父好爱我们每一个人，但是当他乐意祝福我们的同时，我们每一个人也有不同的功课要学习。这一天，以利亚不停地向上帝祷告，他三次趴在这个孩子的身上求告耶和华说：“耶和华我的神啊，求你使这个孩子的灵魂再一次回到他的身体里。”奇妙的事情就在这个时候发生了，耶和华真的使孩子的灵魂回到他的身体里面，他就活过来，会呼吸，会张开眼睛，他会下床走路，而且来到妈妈的身边。于是这个寡妇看到了她的孩子恢复健康的样子，寡妇就对以利亚说：“现在我知道你是神人，耶和华借你所说的话是真的。”感谢神呢，上帝垂听以利亚的祷告，医治了寡妇的儿子，也让寡妇再一次经历神是真神。孩子们，有的时候并不是我们祷告就能使所有的人，我们爱的人病得医治。上帝看顾我们所爱的人，有的时候也会把他们带往天堂。但每一天的生活中，有许多的人避开了灾难，他战胜了疾病，甚至在自然灾害中我们能够存活，是上帝无微不至的照顾，是我们很多时候无法想象的。要知道上帝好爱好爱我们，而我们要相信，当我们倚靠上帝，我们就知道上帝会保护我们，使我们心里面有平安，我们就不用惧怕。今天的经句在诗篇28篇第7节说：“耶和华是我的力量，是我的盾牌，我心里倚靠他，就得帮助。所以我心中欢乐，我必用诗歌颂赞他。”让我们来一起听听这首诗歌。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
阿们，我心里依靠他就得帮助。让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你是满有怜悯满有慈爱的神，你应许会看顾我们，保护我们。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们都要相信你，都要来寻求你，因为你是我的力量，你是我的盾牌，我心里依靠你就得帮助。感谢神与我们同在，小孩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让我们继续来一起来经历神，我们下周见咯，拜拜。Thank you.